风水老师的房子难道就真的零缺点？汤老师家里他一定很重视风水，好的也是要夸奖。如果真的要改进的，我们也不要给他留情面。小恶魔客厅就不要给他客气喽。我决定要讲一下了哦。沙发我们坐的位置呢，如果头上有梁的话呢，那可能我的沙发就尽量不要摆放在这样的位置上。风水老师怎么会犯这种错误啊？我这人位叫的太 sad 了，你居然没有看出来，老师要好好学学哦。水轮里大崩坏。今天除了要用放大镜严格检视家中的风水漏洞，更要把风水老师没有告诉你的一次全部大公开。前无窗后，讲不下去了，后有门啊！我想要就我自己泄气，我对不起我自己，我不是人。一旦有背门的情况，容易犯小人，我觉得是很大的问题。这个背门的问题呢，其实不用担心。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个宽度，可以容下一个床边柜，进门有个小玄关的感觉，所以它就比较不会有背门的状况。我知道两个小人就是这两位老师。今天来到的是一位重量级人物的家里，而且他家从来没有曝光过，其实蛮期待的，到底有什么厉害的地方？对，那我们今天两位老师为什么 cosplay 没有礼貌？今天有什么 cosplay 主题吗？抱歉。Oh my god！ 你穿成这样到底要干嘛？冒牌天使。什么牌？正牌的好不好？今天就是用佛心的角度，来帮忙自己的同事，看一看他的房子，有好的地方我们就帮他。可是为什么你的脸看起来不是很真诚？对，是真的吗？我都不相信，这是不是知道张力了？所以你今天是扮演风水天使心，天使心，所以是讲好的部分。好的地方我们还是要直话直说。那当然有天使，就一定会有恶魔，小恶魔，对，小恶魔，请转身，大家好。这老师你不想转身，是不是？很适合他。我觉得他这个发型蛮适合的。可是恶魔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在你的头上变好小哦。因为我的头太大了。不过我今天就是风水恶魔嘛，所有不好的地方都要把它找出来。爱之深责之切。可以吗，谢老师？我觉得你是不是你很少扮演这种反派的角色？你通常真的讲得出来吗？讲真的，你是不是有得罪制作人？因为我们的小恶魔通常比较长这样，因为你知道我们这边挣扎天人交战的时候，我们的小恶魔都长这样。毕竟他也是第一次扮演天使啊。什么叫面恶心善就是我了啊。风水界男神汤政伟老师的房子即将首度大公开。本集除了把风水老师没有告诉你的一个个说清楚讲明白，更要用放大镜检视家中的风水漏洞。难道风水老师的房子就真的零缺点吗？而今天3位老师更加码带来端午节开运秘法。谢谢大家，谢谢哇。真的是哦，刚刚还有拍手，最老师拍手。太是了。讲的根本就。既然是汤老师家里，他一定很重视风水。对，该讲的好的也是要夸奖。如果真的要改进的，我们也不要给他留情面。但其实我今天蛮期待，就是风水老师吵架。好想看哦！对，通常我们都是看到暗斗嘛，我们看到明灯，好想看。我们放一下菩萨心呐，天使心，好不好？在客厅的门口，左边原先是有点稍微的龙状壁，对，他站在大门口往前看，开阔，是这飞龙在天，非常加分。其次，他进门有的人进门见车见灶，他进门既然是宝石，对，这么珍贵的宝石，代表他回家就迎接钱财的意思，好气场，基本上是好到不得了。进门的时候呢，确实我的房子呢是龙边碰壁，可是因为要进来我的家里面呢，其实外面的龙边是开阔，是。那因为里面龙边碰壁呢，所以我还是做一个化解，就是我包了一个镜子，对，那也可以当做是穿衣镜啊，然后亮了之后呢，这龙边也会开阔。重点是这个镜子也没有对到厨房厕所，对，所以太好了，无益无害嘛，不像说有人长得脚就比他那个肌肉。看到小恶魔一样，看到
是讲的好了，就要讲一些有没有瑕疵的地方吧？因为我真讲得出来吗？应该可以啦。少不要一讲啊！大门口还是看得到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比如说，观众朋友如果在大门口的位置的时候，首先第一个要避免什么开门见山。比如说我在门的方向如果看过来的话，尽量要避免看到我们的这个饭桌的这个地方。小恶魔，你刚刚一站进来的时候，你是有看到，隐约看到，透过去，隐约看到。汤老师稍微一回身呢，就隐约看到他的这个餐桌就可能这个地方。所以这一点怎么样？这一点可能是一点小小的瑕疵。这个小恶魔一点都不邪啊！这么弱，怎么跟你 PK 啊？这只是一个小小的瑕疵。因为今天的风水真布置的太好了，所以其实呢，好一定要讲好，坏也讲不出什么坏了。对，好精心安排。对，改地坡啊那好。好了，其实来讲的话呢，确实老师讲的没有错，就是我们这个格局呢，其实是开门会见善。对。那因为开门见善呢，我就特别呢把这个玄关呢再做一点小技巧去延伸，让它不要这么露。因为其实呢，我在装潢的时候，如果没有隔的话呢，其实我一进到这个空间呢，我就特别想要花钱。花什么钱呢？像装潢的时候，我其实一直在省成本嘛。对。但是呢，我就会忍不住想要这个用好一点，然后什么买好一点，然后预算就追加。所以呢，确实它会有一点让花钱的欲望。因为开门见山就会想要享乐，想要花钱。对，觉得感觉就是第一个自己的窝嘛，想要把它布置得更好。那这个钱财有时候就没办法控制。所以呢，我就赶紧呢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呢，我就把这个玄关再加了一个技巧。在哪里？好，在这边来。这里是不是多了一个延伸的门店？多加这一块有差别？有，这个还会再延伸出来。这边做一个小滑门，然后把它延伸出来，所以我的视觉呢，从门口呢就不会直接看到餐厅，稍微挡了一下就对了。对，然后在这个地方呢，我也旁边做了一个这样的吊柜，有没有？再把视觉呢，开门见山这个问题呢，全部把它给有效的把它解决掉，这样子。那这个吊柜呢，刚好这个方位都是财位嘛，所以我就把这个气呢引进来之后，有一些聚宝的东西。对，小心机哦。节目上常讲的就是五色的聚宝盆嘛，这是一个元宝，它是根据木火土金水的概念去做的。那我把它特别把它最上层，是因为灯打到这个五行的水晶呢，就会让这个财柜呢整个都是生生不息的，就是很加分。对，可是我必须我替那个小恶魔讲一下，因为我们之前的节目常常讲说，有没有，就是聚财的东西下面不能悬空不过因为基本上当你的这个聚宝的东西有一些部分有一些可以加强化，比如说类似这个所谓的水晶洞，水晶洞本来就有聚气的功能，所以这一点的部分呢就可以帮它加了很多的分数。你到底小恶魔你可以刺激一点吗？好人好话你说尽，坏事我们干尽。这个张老师，你还是要扮演称职的小恶魔。对。那你觉得这中间有没有小可以挑剔的地方？小小可以挑剔的地方，应该就是刚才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背后如果它再有一点点做区隔的话更好。比如说后面如果再加上这个主隔的话，那其实就会更看不过去。我觉得这个部分会更好。对，有时候风水就像蔡老师讲的没有错啦。如果你这边完全主隔的话会更好，可是因为这个地方呢，我不想让它感觉是很压迫的，所以我把它做一个比较有一点视觉透视。对，因为如果全部都隔起来的话，会真的变得好像很小。所以这种因为两害相权呢，我们就取其轻。所以我这边也特别放了很多宝物啦哈，例如说这个五色的元宝啊，然后这八吉祥代表佛的本尊，因为8种宝物凑在一起呢，就是佛的形象。那等于说我开门又有见佛的，有贵人，然后这边还放一个时钟。为什么要放时钟呢？因为我刚刚讲这个是财位嘛，进财的地方，所以我让这边有个动的力量。让它有一种动能，把这个气引进来。真的是处处暗藏玄机耶！看似开门见山的漏财格局，首先在玄关处加装了滑门，其次在财位加装吊柜并布局，不仅化解漏财，更提升财气，一举两得啊！这个就是你精心打造的，对，所以老师一般来工作还是很多都没有被影响。对啊，像当然更进班体。对啊，就多了佩珍姐的一个节目的班。没有，我没有决定权。我真的没有决定，真的没有关说，真的没有。然后我的制作人
就是说，3位老师都很棒，在哪里？他原本是那个詹老师的。哎呦，我也听不出位置原本是他，那时候詹老师稍微比较比较黑一点。江山代有新人出，我们也够了。好，我们现在客厅哦，那这个小恶魔客厅就不要给他客气喽。好，到这边呢，我决定要讲一下了。牌子举起来了，要发功。沙发我们坐的位置呢，要特别注意它的头上有没有所谓的梁。是。那如果头上有梁的话呢，那可能我们的沙发就尽量不要摆放在这样的位置上。第二个部分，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沙发不可以背门。门的位置，以我们的坐的位置来说，平行或者是在更后方，开门的话，通常门的部分就比较注意会不会有背门的一个嫌疑存在。你犯了2个大忌哦！风水老师怎么会犯这种错误？惨了！哈玛丽，我真的魏老师太 sad 了，你居然没有看出来。对啊，老师讲的没有错啦，这个真的是风水点。其实当初我在设计这个房子的时候，我有考量到这个问题。可是因为呢，我为什么会选择这个背门的墙壁呢？是因为它这个面宽比较宽，所以放沙发看起来会比较好看，而且比较好放，也比较大气。然后呢，电视墙我觉得做这么大面其实没有意义的。没错。那我就想说，好，那我就背门。但是因为我考量到背门呢，所以老师要好好学学哦。风水伦理大崩坏，好好看哦，这一集。我觉得我恶魔的衣服应该换到你身上。可是我还是恶魔的。重点是呢，为什么背门呢？因为背门是因为我这边有做个玄关嘛。那因为我这边有个 L 型的墙角的。那我用我把这个玄关呢，有没有？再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是又把它延伸出来了。对。有没有？所以变成2个 L 型，就变一个么字形。所以呢，当你有一个完整的玄关的时候呢，其实你就不用担心有背门的问题。好，那是不是也有值得夸奖的地方？还是都是缺点？我觉得这幅画暗藏很多的财水。哇，财水！而且这幅画有没有哈？它不是一般复制影印的，是真正很厚实的颜料，呈现出那种立体的感觉。对。然后从这样看过去的话，接财水又设了一个财位，而且它的叶子不是黄色的，是绿黄的，也代表很茂盛的气势。春意茂盛。这幅画还真的不错。我只能说，垃圾也能变黄金。对，因为这幅画呢，是我去客人家帮他看风水的时候呢，客人呢把它丢在旁边不要了，他准备要回收了。对，被你火眼金睛这样看到。是，我说哇，这幅画也太美了吧！你怎么会放在这边不要用呢？他就说，因为呢，他看了我们节目，也学了很多风水，所以他知道说他们家这个画呢，不管怎么摆，水都是往外流的。哦，他家的位置没有一个好的地方可以放。于是呢，我活心来了，帮他处理这个问题。我把它捡回来，因为我觉得这真的太漂亮了。人家不要的，变得是对，是。你不要的，我才不要。我要，人家不想要的哈。不见得是。对，我变恶魔了，老师刚刚有讲到说有一个梁嘛，对，其实真的，老师真的眼睛还没有退化。风水轮你又到了。到底今天到底什么谁才是恶魔？因为我当然这个要更加火力全开，要不要？我这边挂个山水画的目的呢，也是除了要让它背有靠之外呢，也是要化解梁煞。然后呢，我这个沙发呢背呢也把它做一个厚度，把它垫出来。然后再加上呢，因为我让这个画呢更漂亮之外，我的梁下呢我也装了灯，梁下打灯呢可以把梁的压力给虚化掉，所以大家不要害怕梁。如果房子没有梁没有柱，房子盖不起来。对，只是你要用一些方法跟技巧把它化解掉。那我就小小的提供汤老师一下。是。这个灯如果3盏会也不错，叫3阳开泰。那通常梁的化解，如果往下照很好。如果直接照在梁的转角，你会发现视觉上是没有梁的。也是他说的方法的引申叫3.0的版本。哇，这个3.0，哇2.0那3.0，使用者体验哦，起码牛角应该是要给你玩的，好像太热闹了。好，我给那个归回本位啊，归回本位。小恶魔应该还有看到一个，其实就是风水里面大败笔啊，魔鬼藏在细节里，第一个败笔出现。风水布局暗藏陷阱，挖洞给小恶魔跳。
斜对角45度明财位出有见。哎呦，这个大漏财嘛，这45度角，见空了哦，这个很难救啊，这个见空了。方老师，你怎么说？你怎么会犯这种错呢？今天打开呢是让你们看一下啦。哦，只是让我们看一下，这个有小陷阱，应该是说挖洞给小恶魔老师跳进去。结果怕他今天讲到缺点。老师落了。小恶魔应该还有看到一个，其实就是风水里面大败笔。大败进门的时候，斜对角45度明财位出有见。哎呦，这个大漏财嘛，这45度角，见空了哦，这个很难救啊，这个见空了，差吗？差吗？解释，录不下去了，哎，这样。有赶时间不错。方老师，你怎么说？你怎么会犯这种错呢？没错，因为我们都知道明财位呢是每个家庭都会有的，不论坐向，不论任何的个人的财位，这就是最基本的。那确实明财位它是见空的啦，但因为呢，老师都有教，我们一定要打开手臂的 L 型。可是这个地方呢，我也不可能再把它做一个板子遮起来，因为这样太浪费空间。所以呢，我就今天打开呢是让你们看一下啦。哦，只是让我们看一下，这个有小陷阱，应该是说挖洞给小恶魔老师跳进去。因为我怕他今天讲到缺点。老师落了。所以本来是怎样？你都是盖起来的，是不是？对，因为其实呢，我特别选用了这样的板叶，这很漂亮。然后板叶是可以关起来吗？可以啊，可以。当这个板叶呢把它全部盖起来之后呢，我可以选择我的明财位呢都是把它盖起来的。对。那这样自然它聚气。那聚气的条件怎么看呢？其实最基本就是说不要透光嘛。对。对，透光其实它的气就会虚化掉。对，所以我们就把它盖起来，然后平常采光打开这个就可以了。其实基本上来说，要讲到这个财位布局的话呢，我觉得目前这个汤老师这样设计很好。那只是说，因为我们其实常常提到两利相权取其重嘛，两弊相权取其轻。虽然这个位置呢，基本上来说确实跟这边凹槽比起来，当然是有差啦。但是如果可以在那个出门前那个部分哈，如果布置的时候呢，可以再加，比如说刚才把那个金洞如果放在这个位置上的话，那么相对应的话，也可以帮忙，就是出去的这个气呢，它可以收得更好一点点。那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已经非常好了，但是如果可以再加一点点的话，就可以让它变成100分。好，赶快搬什么老师的那个体育表演。但我跟你讲，魔鬼藏在细节里，所以等一下魔鬼，好不好？我们去看你的细节。目前为止，真的挑不出任何毛病。沙发看似背门，会导致坐不安稳，但两侧 L 型角落形成 M 字形玄关，巧妙的化解。而梁煞除了加宽沙发厚度，悬挂山水画来顶梁，加装投射灯，更达到趋缓的效果。进门45度角明财位见窗，代表财气不聚，也采用百叶窗来弹性遮蔽，兼具化煞也保留采光。汤老师果然高招啊！原本这个格局呢是4个房间，然后因为我觉得这房间呢其实真的也不大，要大不大，要小不小，对。然后刚好它卡在这一个房子比较偏中间的地方，那因为外面出去呢就是我的餐厅，那我想说好吧，那我就把这个墙呢我改了格局，把它全部敲掉，敲掉之后把它做成一半开放式的，那其实呢它可以做成一个书房，因为其实我们居家风水当中呢这个地方比较偏中宫，中宫摆什么最好？餐厅跟书房，会增加食禄。又增加文昌，对，所以我想说，好，把这边打通之后呢，变成我的书房兼佛堂，对，那有时候会在这边念经啊，或抄经啊等等的，都会在这个地方。然后因为现在呢也比较盛行直播嘛，所以我来这边刚好有一个小完美的场景，对，可以来这边直播一下，我觉得也是一竿离狗啦。而且你直播好像就是一直都蛮多人看的哈。对啊，我的直播已经夯到连张老师来请教我。假的，老师。你应该要介
以这个场地，要跟年轻人多学习，否则你停在原点。所以这里也等于是有工作室的感觉。对，因为其实呢，我觉得就是做一个小空间。那其实每个家里呢，只要调整的舒服，到哪里都可以工作。只是这个地方呢，把它变成一个小书房的概念，就是说，其实会无形当中你进来这个地方，你会觉得好像思绪变得比较沉稳，然后想的东西会比较更深远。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书房要带给你的磁场。这一个房间呢，就是一个没有用的房间。没有用，哇，好壮哦！然后你就直播的哦，粉丝这么多的公做白工的啦。对啊，因为你仔细看一下前面呢这个地方，其实它有隐藏厕所对着这个房间，那一边呢有隐藏的厨房对着这个房间。然后前面这个地方呢，整个后面呢，直接看的地方呢，你们进来40度角，它又是开窗户，所以基本上来说，只能够做一些这个，比如佛堂啦，或者是公益啦。我觉得这是一个没有用的房间，但要怎么样让没有用的房间变成有用，这就要花一点心思。确实，这个房间它本来就是没有太大的用处，对，所以我把它活化之后呢，变成是一个有用的地方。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就准备一些每年的新书的一些资料啊。是，其实我觉得刚好也是个磁场，也一个机运，每年都有在写，然后只是今年呢特别的有被媒体给注意到。然后注意到的时候，就是可能写一些可能包含我们的有一些选举啊，或者是有一些生肖的一些部分，它都有应对到，所以它就被放大。所以这本书也跟着曝光。但是刚刚谢老师有特别讲到一个厕所，对，我们都看得到，我这恶魔之眼竟然可以看到，到底在哪里？带我们去看一下。张开我的火眼金睛，请往这个方向。正前方，在这里吗？路冲的地方，厕所那不是就哪里？完全看不出来啊！哪里？小恶魔，你带路。没有啊，没有看到啊，看不见。其实厕所就在我的后面啊！你刚刚上过了，在哪里来？老师能帮我们指一下 ？OK， 在我后面这边墙上呢，其实它就是他们家的车，动了一下，打开来看，对，好暗哦，隐藏的隐藏的真的很好但是我们都知道，厕所如果是对到餐厅的话，好像都会影响健康对啊，很容易会有生病啊、病符的问题嘛。其实这个老师讲的其实都是对的。是啊。对，那我们常也这样说，可是为什么我还是要这样做呢？因为其实呢，这个格局啊，有些时候格局没办法动，我不可能因为不要厕所对餐厅，我把厕所打掉嘛，这也是很奇怪。但是呢，我们刚刚讲书房已经打了，我厕所不可能换，所以呢，我就把厕所这一面墙呢，全部包成隐藏门。那隐藏门呢，它就有点类似固定的门帘的概念，是等于说我去形除煞。可是当然它还是厕所啦，哈，这没办法避免。所以当有这种问题的时候，我们还是必须要去设想一下，就是说，那既然是这样，我们用隐藏门的，其实就不要给自己太多挂碍。因为其实说真的，我平常关起来，但是隐藏门一定要记得，很多人呢，他做了，他觉得进出很麻烦，是他不关，那不关你的风水就不会改善。可是你做了，你一定要关。就像刚刚大家进来找不到厕所，对，真的没有看到。对，所以他就化解了这个煞气。基本上煞分为形煞、会煞，跟我们说的阴煞。那你的厕所用板子把它遮掉了，就没有所谓厕所门的外墙的形煞，这点是不会影响食欲。那如果你的厕所抽风好、通风好的话，没有厕所的臭味外溢到餐厅，那么几乎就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这个应该谢老师吹毛求疵了。对，谢老师，我们都已经做隐藏门了，应该这煞气就不算了吧？其实詹老师刚才讲到一个重点，就是如果厕所里面的味道外溢，那这个就是一个大问题。不要忘记，餐桌是吃饭的地方，对，厕所是排放这种秽物的地方，它毕竟味道比较重，而且细菌霉菌比较容易滋生，所以呢，一定要保持比较厕所里面的一个干燥的一个这个情况。那第二个还有个重点，厕所里面的镜子不要照到餐桌。哎呦，照到了耶！照到的话，其实就是有个问题，就比如这个餐桌可能就是比较类似虚设啦，这样你要家人坐在一起吃饭，就会几率会比较少一点，比较难一点点。了解，所以尽量就是镜子也不要照到门啊，照到餐桌，这个还是尽量避免就对了。但是我有一个疑问，就是你们家有餐桌，但是你们家的厨房到底？是啊，厨房椅当然就是相对被隐藏起来，又被隐藏起来了。想说你这
独身贵族会不会厨房就直接废掉？哦，是不会啊。叫外面。厨房是财库，千万不可废。不可以废。但你把它藏在哪里嘞？财库大不怪漏喽。藏起来。这边墙壁找找看。正面墙壁也是做隐藏的，对不对？好，那就一路摸过去。哦，叮咚叮咚，现在叮咚叮咚，苹果来。哇，哎，藏的真好哎，看不出来，完全看不出来。是，这个真的藏得好，没错，完全看不到，而且它其实就在餐桌附近。对，因为其实它格局呢，我们当初来看房子的时候，其实当然我们可以直接反映说这格局到底怎么改会比较好。但因为当初这格局，如果说我的书房没有改，它就像一般的这种门框，对，所以呢，在这个空间呢，就会有一个厕所门，又有厨房门，又有房间门，所以那么多门的话，会形成一个斗口上嘛，那其实我觉得这样真的也不好看，风水也不好。所以呢，我就把这整面呢直接做成一个隐藏门，修饰掉。那像包含刚刚夏老师有说，其实厕所呢里面很多的细菌容易跑出来，味道跑出来，所以我原本的门我都没有拆，我都保留。对，因为厨房这个防火门嘛，法规是不能拆的。对。然后呢，厕所的原本的门也都没有拆。对。对耶，所以你多加上去的，多加而已，它只是多一个厚度把它垫出来。因为这样的话呢，就是说那个厕所有2个门嘛，细菌比较不会跑出来之外呢，也比较隔音又好一点点。那厨房也是咯。对，那厨房的话，第一个防火，然后油烟多了一道门，它也比较不会有问题。你发现坐在那个地方吃饭，离那个厕所真的很近，太近。如果它隔音的部分没有办法很好，至少它隔了2道门以后，声音比较不容易传出来。比如说我坐在那边吃饭，后面不是上厕所的声音啦，就是那你在那边吃饭，心里都觉得味道不太对嘛，所以基本上做2道门来做阻隔，我觉得这一点很棒。好的，但是我们一开门就看到冰箱，我们之前不是有讲吗？对不对？看到冰箱是就是有点漏财。这一点在风水上面来说，确实是代表漏财了哈。不过观众朋友一定要记住，所谓的不能对到门，指的是2个门，一个叫做前门，对，一个叫后门。那即使它对到的是那个房间门，但至少那个房间不是多做成我们一般的卧室，我觉得这个就很棒。讲人家厨房厕所不好，我倒觉得还真的不错。第一个，他的厨房没有，他的厨房我告诉你，我的局方方正正，真的没有缺角。第二个他的那个炉跟灶跟那个水槽没有紧连。第三个，它的水没有外流到后门去。是。灶前无窗，灶后无门，也符合了我们风水老师对大家的期许跟要求。所以你不要硬起一些话嘛。那我一定要讲话。我挡不住。厨房风水零缺点，煞气隐藏太完美。床背门犯小人，汤政伟点名不留情面。前无窗后，讲不下去了。后有门啊！我常具有什么泄气？我对不起我自己，我不适合。一旦有背门的情况，容易犯小人，我觉得是很大的问题。这个背门的问题呢，其实不用担心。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个宽度，可以容下一个床边柜，进门有个小玄关的感觉，所以它就比较不会有背门的状况。我最大的2个小人就是这2位老师。我就这个想跟你讲，你们2个就是小人。但是我们一开门就看到冰箱，我们之前不是有讲吗？这一点在风水上面来说，确实是代表漏财了哈。所以不能对到门，一个叫做前门，对，一个叫后门。那即使它对到的是那个房间门，但至少那个房间不是多做成我们一般的卧室，我觉得这个就很棒。讲人家厨房厕所不好，我倒觉得还真的不错。第一个，他的厨房没有，他的厨房我告诉你，我的局方方正正，真的没有缺角。第二个他的那个炉跟灶跟那个水槽没有紧连。第三个，它的水没有外流到后门去。是。灶前无窗，灶后无门，也符合了我们风水老师对大家的期许跟要求。所以你不要硬起一些话嘛。那我一定要讲话。我挡不住，我挡不住。真的，他的厨房真的很完美耶。他的确没有老师讲的那些我们常常在厨房里面看到的那几个煞气。对。那还有什么地方不好吗？不完美吗？
其实整个厨房来说的话，最主要的影响最大就是女主人嘛。那你仔细看一下，这个其实呢，里面这样看，好，这个装潢非常好，完全看不出来。但是如果看一下外在的结构，你会发现，这个外面也就是瓦斯炉这一边，刚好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柱子。对。那在房屋结构里头，柱子跟梁通常是一个结构，所以当它的结构体在这里的时候，表示这个梁一定有一个结构梁是往这个方向走。是。那这个时候就会遇到一个问题，有没有横梁压造的问题？除非他不想找女主人了。直接 diss 这个真的。你是不想找女主人？我没有不想，很想，对啊，很想，很想啊，没办法，它量在上面。没错，其实夏老师讲的问题呢，我们都有知道啦。但是呢，因为有时候都有知道，但是没有办法，就是说，因为它的结构就是这样，所以我也不可能再花钱去改这个炉灶什么方向的。所以呢，其实我就想说，把这个天花板把它做起来，也是去形除煞的一个作用。对，因为其实梁本身它就是一个对炉灶有伤害，可是呢，你没办法改变的情况下，梁不可以拆嘛，所以我们就把天花板垫起来，至少你眼见为净，它梁的杀伤力就会再降低。那一般我们如果说在比较担心的朋友，你可以在那个抽油烟机上面可以再放一对麒麟。对，所以你还没有放？我没有，觉得我目前没有女主人不 care 了。有点急，但也没那么急。没那么急。对，因为我天花板已经包了嘛，所以这个梁的型已经修掉了，所以我就把这个比重把它降比较低。事业现在比较重要。是，其实他没有那么急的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暗恋他的人太多了。真的假的？破坏行情。对。那因为今天我们是那个端午节的特辑嘛，是。我们风水老师其实有准备一些小撇步要教大家。大家觉得上半年过得很闷，或者运气很不好，端午节呢就是最适合来转运的这一天。是的。那我相信今天大家都很忙，要立蛋啊，要接50水啊。是。那到晚上的时候呢，我们还有个机会，因为端午节呢过后之后呢，就可以正式进入我们下半年的节气。是。那这个节气呢，一定要转得好，我们一定要为自己冲一波。那今天阿汤哥呢，在这个厨房的部分呢，就要教大家一个风水布局的小秘法。对，那这个布局呢，其实我已经帮大家做好了。哇，也是这个哦，那么漂亮。我们节目上最常讲的就是这个五色豆。是。那五色豆是什么组成呢？就是绿豆、红豆、黄豆、花豆跟黑豆。那象征是一个五行生生不息的力量。所以我们这节目上讲，可是很多人都不晓得我们怎么做。对。所以今天呢，把它实做出来。首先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要准备一个红包袋，然后里面呢可以放包5色钞，或是放100元的那个钱币，纸钞。那你在哪个国家就用当地的货币就可以了。好，那我这边已经有包一个红包了，所以红包袋里面装100块。对，然后钱装里面之后呢，压到最底下，然后我们依序呢放上绿豆、红豆、黄豆、花豆跟黑豆，它代表呢这个财库呢食禄呢是生生不息的。所以你要把这个5色豆呢，在端午节的那一天或者过后呢，我们可以怎么做呢？就是找一个祈福的日子。农民历有祈福日嘛？你可以看谢老师的，或张老师的、汤老师的都可以。你们3本是祈福日都一样吗？应该大同小异吧？对，大同都是抄来抄去的。太失礼了，这是传承，不能改。对。好，所以重点是哪个老师都 OK，反正你就翻的时候呢，找一个祈福日，然后当天的日子不要冲到我们自己的生肖。好，例如说，假设属蛇的，你就不要找到冲猪的那一天日子。好，找到祈福日之后呢，祈福跟开光2个日子同时拥有是最好的。好，那我们就找到了之后呢，把这一个5色豆加一个钱母呢，放在哪里呢？放到抽油烟机上面，放上去，这样放着啊，或者是放到这个抽油烟机的下面都可以。柜子里头。对，为什么呢？因为这是炉灶，灶火要生生不息，你就不会断炊。代表说下半年的财库呢，借由厨房的格局呢，帮你给罩起来。这样子就是一直有饭吃的意思嘛。因为你知道这上半年真的太多人太闷了，可能很多人还在放无薪假，过很辛苦的日子。所以接下来就用这个方法呢，让自己全家人这个衣食无缺，丰衣足食。除此之外等一下我跟谢老师还有杜粉的开运绝招。你们2个也有必杀绝招。哇，太喜欢这种大家 PK 的感觉。真的，输人不输阵，不要有他的情绪。我没有。老师
这心思都被你看出来了。好，重点是刚刚谢老师有讲到，因为阿汤哥好多粉丝，对，然后这也就是大家很期待看他的闺房，我也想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布局。王老师的房间第一次开箱哦，我们去到我们去逛。目前就只有我的父母跟我的妹妹会来这边。那因为我父母觉得说这个就是大厦式的房子，他住不习惯，就老人家还是喜欢住透天宫那个透天的房子。所以他们来这边的话，他大部分都是周休2日来这边玩一下、住一下。那我妹反而来比较多，因为年轻人喜欢来这边就是享受嘛，对，然后用一下公社啊这样子。那我要出来煞风景。怎么说？房间里面的门哦，要出一个重点，叫做门对门。那一旦出现门对门的时候呢，要特别注意哈。一般房间门的配置哦，第一好要能够错开，对，哦，那第二好呢，真的没办法了，那我知道就是正对。可是最差的就是不切，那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房间门好像真的是不切。对啊，其实这个问题也是蛮困扰我，所以这一个部分真的没有改到。因为其实我当初想改，是因为我想要做隐藏门，可是因为这走道的宽度呢，根本你要做隐藏门都没有办法，因为你做了之后，你隐藏门太多，变住隐形门算了，戴隐形眼镜。你差点变隐形了，对，讲话你要上。你要讲好话，要讲好话好了。隐藏门来讲的话，就是它条件没办法做，那不够做的时候呢，我当然就舍弃。所以我就想说，好吧，我就只放个门帘来做简单的化解。了解。什么样的人住什么样的房子？像我妹呢，因为她就很常会跟我父母在那边斗来斗去，对，所以呢，她刚好选的房间的配置呢，就是一个在这边正对就我父母的房间，所以用门互切。我觉得有时候磁场也蛮妙的。这个就是我的房间，很简单，然后好香哦，会有香气，是精油的香味，对，是，而且很舒服哎，一进来就觉得很想睡觉，想放松，真的是，因为我们常讲就是明厅暗房嘛，房间呢还是要布置的比较温馨，然后呢简单。其实房间呢，我是不太推崇有太复杂的装潢。这个房间的窗是所有房间窗里面比较有看到远景的片天。第二个，它的方方正正，没有太多的角跟缺角下面的。第三个，小而美，小而精致，梁不压床，冷气不压头，然后窗两边又能够我们所说的左右逢源，前无窗后，讲不下去了，后什么？后有门啊！我想要做什么事泄气，对不起我自己，我不是，我不是不是那小天使耶，谢老师的，我也不下去了。就唯一小缺点就是后有一点门，可以应该有调整的空间。小恶魔看到了，对不对？对。那一旦有背门的情况，除非你真的很有办法。好，有办法把它给化解掉，要不然的话，我觉得是很大的问题。好，因为一般来说，它也容易犯小人呐。啊，那这个也是一个问题。刚才说很看远景很看好嘛？对，远景的。远景没有看好，真的吗？远景本人就不看好。接二连三揪出煞气，到底有何化解妙招？前无窗后，讲不下去了。后什么？后有门啊！我想要做什么事泄气，对不起我自己，我不是，泄气，我不是，不是那小天使耶，谢老师的，我也不下去了。就唯一小缺点就是后有一点门，可以应该有调整的空间。小恶魔看到了，对不对？对。那一旦有背门的情况，除非你真的很有办法。好，有办法把它给化解掉，要不然的话，我觉得是很大的问题。好，因为一般来说，它也容易犯小人呐。啊，那这个也是一个问题。刚才说很看远景很看好嘛？对，远景的。远景没有看好，真的吗？远景本人就不看好。这个惨办，就其中带凶了。啊，你抢，哇！你要都说他该死了。那这边是
这边是后面是柜子吗？不是。好，基本上我先解释一下，我最大的2个小人就是这2位老师。这个小人先讲，你们2个就是小人，来这边。对，其实刚刚老师所讲的问题呢，真的都是有的。但是呢，我们的工作呢，既然是阳宅风水师，我们当然要把它化解掉嘛。对啊，如果我们今天一个房子都不能住人的话，我们怎么带给别人希望？对，所以呢，我们要带给自己希望，别人也要有希望。所以这个背门的问题呢，其实不用担心。为什么呢？因为其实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个宽度，可以容下一个床边柜。所以背门它会被趋缓。还有我进来之后呢，我这个门旁边还有侧边的墙壁，对，有没有？它挡了一下，对，它挡了一下，所以它就进门有个小玄关的感觉，所以它就比较不会有背门的状况。不是门直接在你的头对，就是这个水平线，把床头放这里。好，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呢，就是也很尴尬的地方，因为它之间呢其实是一个套房，但是大家走不到厕所那里。对啊，这是会藏起来的。好，对，真的耶，你有洞天的吗？是难怪不能转过来，一个小小梳妆台跟厕所。是因为如果我今天睡到这边的话，其实虽然大家会化解所谓的背门的疑虑，可是如果转这边，我后面就是马桶、是厕所，对，那我不可以听到水声，然后也不要有晦气在我头上，对，所以我只能把它这边，对，因为其实我就是在风水当中，我最忌讳就是卫煞，对，因为一个卫煞呢进来家里面，例如说很多人油烟很重，对，有些人可能是他的什么厕所啊，水管，对，那种味道很多，或是什么餐厅的油烟，好，反正诸如此类的一些会影响卫煞的，我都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你进来你就不会心情好，而且向宅如向人，我们出外也是一样，对，我也是差很多古龙水。他还找比较年轻的来下手，是，我跟周周好朋友，不好意思，出重手一样。OK， 我想说我在旁边也闻得蛮习惯的，我也闻不出来。所以很重要啊，很重要。了解。人气，房子也有好的气场。好的气场真的很重要。所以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观众朋友，其实所有的风水的化解方法不会只有一种，对。所以观众朋友千万不要死记说啊，我一定只能这样，只能那样。其实没有，你没有发现我们刚才在讲的时候，有各种不同的一个化解方式。那真的是对我们节目是真的很用心支持啊。但最重要的是，因为我们每一次也是提供大家很好的这些开运的方法。对，尤其现在端午节，等于是真的要新的一个节气，要迎接那个充满希望的下半年。是。除了刚刚那个阿汤哥有给我们一些秘法之外，两位今天来了，秘招都要展现出来，厉害的，我的先吗？好，你这不自录？没有，不是，因为你在干什么？你大家讲我不自录的，不是，把我的书拿过来。没有，你讲好，谁跟你讲好？因为汤老师今天搬新家，基本上来说，我们搬新家基本上来说的话，这个新的房子呢，最需要什么？搬迁前要把房子里头净化干净，然后第二个要招来财运，所以这里头呢，有非常重要的东西。会包就端午以后哈，他很怕什么叫这个所谓的瘴疫之气哦，就是这个时候气温不同嘛，那有时候一些所谓味道啊可能会影响，所以很多人就在夏天容易中暑或者怎么样。所以基本上来说，你可以带着这个所谓的平安的香包随身带在身上，我觉得这个部分也不错。净化的这个香皂的话，这个是特别做的一个这个氨气酸皂，所以除了可以让这个汤老师这个变得更漂亮，可能看起来更帅以外，也能让他财运更好。希望他变得更漂亮。没有，就是你比他帅，肌肤更好，更有光。那个前辈的力量加下去不得了。容光焕发嘛，春风拂面，对不对？其实像我们端午节不是就会包那个香包，对不对？就吃粽子，24都会挂香包，或者是在门口做一些那个除秽的方法。其实用老师的除秽包，也就是很方便。老师，那你跪会吗？爱跪会吧？不用，不要恶魔的火。好，那他换你了，对，小天使。有几个特别厉害，就是艾草。我先解释一下，这强到这个就是不用垂手可得的东西，好不好？垂手可得有没有？譬如说五色线，黄色、绿色，还有我们说的红色、黑色跟白色，属于木火土金水五色线。记得在那天或那天的之后的好的日子，把它绑在手上。绑之前，得到庙里面的天炉过火3圈。好，无论男左女右记得都可以。那么可以
基本上古人传承说，化解灾难啦、口舌啦、官司啦、车祸啦、不必要的争执，都是靠这个五色线。我现在看到很多外面直接卖现成的五色线，它还有打结的，就是有很漂亮的那种中国结的，那也可以吗？重点是还是要到庙里面添炉过火3天。但我觉得艾草很重要，很多人说啊，都挂在什么门口，什么艾草的香味，就是你用煮蛋的时候跟艾草一起煮。哦，不是茶叶蛋，叫艾草蛋。那么它有具有这个吃了这个蛋之后呢，小朋友听说比较会健康，莫名的疾病不会产生，厄运也比较会远离。最重要是端午节，你会发现哦，蚊虫、苍蝇、虎毒，通通跑出来了。那个冬眠后的蛇啦，什么怪都突然死出来了，这里养那里养的。其实中国人端午节开运有它的原因在里面。煮蛋。水煮蛋，吃蛋，对。好，然后艾草就跟这个也可以拿来洗澡。对啊，艾草我们通常讲到的都是，如果要储会的话，可以泡澡的时候。对，非常加分，好不好哈？那这艾草用完之后哈，很奇怪哦哈，这个脚就突然掉了。好的，谢谢。多恶魔了！其实我们2位老师根本就是佛心来的啊。今天是大家真的很替汤老师开心，因为看着汤老师这样一路哦，就是成长茁壮，在我们节目变成大树，对不对？然后呢，有这么好的发展之外，同时你看看自己也是立足，对，成家立业，真的替你开心。是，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感谢节目的观众朋友都很支持，然后当然我们的电视台啊、制作单位啊，还有主持人啊，都非常的立体。对，所以呢，我们今天讲得奖感言，你自己也快哭了，自己也很努力呀。确实啊，我觉得人真的还是要懂得饮水思源，要感恩啊。所以我觉得任何的成功呢，虽然风水都是帮助你，可是其实你的努力不要忘本。这个非常谢谢我们节目上的3位的台柱，我们3位老师真的都功不可没。然后最重要还是谢谢观众朋友持续的支持，是的啊，真的谢谢你们哦，恭喜汤老师，端午节快乐！